嗨，我是 Gus， 欢迎来到 G Movement 频道。在这个频道里面呢，我会跟大家介绍许多关于功能性训练，或者是全身的协调、饮食、健康，还有生活 lifestyle 关于生活的很多资讯，或者是一些经验的分享。好，那关于功能性训练呢，我先跟大家介绍什么是功能性训练。功能性训练就是注重于实用性的功能，它不是只是让我们变得更壮。而重点是让我们变得更好用，可以实际用得上的能力、协调能力、平衡、稳定、全身性的一些协调的身体能力的表现。这么说好了，我在10几年前的时候，我是跆拳道黑带的选手。那当时我结束了一些比赛之后，我就没有继续练跆拳道，我去了健身房里面做传统的重量训练，让我自己变得更强壮。变得更大只，肌肉更明显。接下来我就很满意我的身材，我就知道我的要什么肌肉有什么肌，要人鱼线有人鱼线，要8块肌有8块肌，我觉得非常满意。后来呢，我回到了我的道馆去训练。当时发生了一件事情，就是我发现我要做出一些动作，我居然做不出来。我的大脑记得说我要踢回旋踢2下，接下来切边来个侧踢，再转身再踢它2下。我觉得做不到那些以前觉得很简单的动作，我居然做不出来。我的大脑知道我要做，我身体完全跟不上，仿佛身体好像不是我的一样。可是我过去我一直在健身房里面训练，我完全没有发现我渐渐在流失我的这些能力。我一直在做分离式的训练，一直在锻炼我的肌肉，可是我没有去锻炼到我的协调、我的稳定、我的平衡、我的爆发力，所以我的身体。我的肌肉是有力量的，可是那些力量没办法连贯，没办法整合，没办法协调，也没办法，所以就用不出来。所以发现了这些事情之后，我就决定要么是我做错了什么，要么是这个训练有什么样的限制是我没发现的。因此，我就决定暂停了重量训练这件事情。因为直到后来我学了更多，才发现。我当时的重量训练是有一些瑕疵在，或是有一些遗漏掉的地方，因此到后来我发现了功能性训练，它一样可以用重量训练，可它会更注重全面性的功能、全面性的身体的能力的表现。所以在接下来的几个日子里面，我会跟大家去分享关于功能性训练的一些基本原则，跟我们要注意的地方是有哪些，那让我们可以选对。一个好的训练方式，让不论是想要提升身体能力、身材变好，或者是在让这样的训练得到的协调感、平衡感跟爆发力，可以用在其他的运动上面，都会非常有帮助。所以在接下来呢，可以让大家得到更多关于这方面的科学验证的知识，或者是我个人的经验。所以在今天呢，先跟大家说一个事情，就关于身体的协调能力跟平衡感。因为其实，在很多时候，我们都需要用到平衡这个能力，可我们却很少用到。那可以试试看，我们可以单脚站立吗？单脚站立，并且闭上眼睛。那我们可以维持单脚站立、闭上眼睛维持多久？或许只能维持个几秒钟。可是我们在生活中，我们在球场上，我们在比赛的时候，会不会需要有单脚站立，并且看不到我们要看的目标的时候？而这时候，如果发生了一些意外，或是一个碰撞，或是一个角度不对，是不是我们会失去平衡，错失了机会，错失了球？因此，我们需要在不同的情境下去训练整体的能力，而不是只有在很好的姿势下去推一个重量，在身体的姿势都很稳定的情况下去拉起一个重量，因为这样子是一个非常完美的一个情况下在做训练，可他却没有办法去应对实际比赛、实际运动上的各种复杂的变化。这是为什么我们需要功能性训练的原因。好，今天的频道到这边，那接下来会跟大家分享更多关于功能性训练的原则、原理，还有可以实际用得上的技巧。谢谢大家。